主席，还有我们所有列席的政府官员，大家午安，大家好。主席，我是不是可以请我们的李部长？请李部长。委员好。李部长好。是。李部长，在上一次就是本席在3月11号的时候，在这个卫环委员会曾经质询过部长，就是关于台北市政府带头违反就是这个社会住宅啊，排斥掉就是依照我们的住宅法的这些具有资格的人。那部长答应说您会去纠正台北市政府的做法，那到今天已经10天过去了，我不晓得进度如何。我请营建署署长回答您。好，我们有跟台北市政府联络，他们愿意来改善。是这样吗？那我们看到台北市政府的回复，他是说，我不晓得你们有接到台北市政府的回复函。我不知道，是我们住宅组跟他们这个城乡发展分局的单位联络的。他这里我们看到他的回应是说，市府目前设置有妇女中途之家，然后呢，无家贫弱民众紧急庇护中心的平安居、游民收容中心等紧急安置处所等相关协助措施，并且提供各类住宅补贴与住宅法规定的12类特殊情形或身份者，其居住权已经充分受保障，故基于资源不重复分配、优先照顾租屋困难者的考量，及配合市府推动“祝你好运”等政策，本市府初步将低收入户、育有未成年子女3年以上、65岁以上之老人、身心障碍者、原住民等5类具特殊情形或身份者列为优先适用对象。至于其余7类具特殊身份或情形者，除有全管机关提供照顾资源外，未来相关需求整合明确，也会汇入整体规划。所以我不晓得说他对于这样的一个回应你们的看法呢？跟委员报告哈，那当然这一个部分住宅法的规定啊，有所谓的特殊情况，这个总共是我记得是12类，12类嘛哈。对。还有就其他地方政府核准的，有时候会超过。对，所以他可以进行说排除我不要给哪些类吗？那不行嘛，对不对？不行。所以他即使列了这些洋洋洒洒说有什么等等，那我们看到就说好，即使他有妇女中，台北市政府的意思是说，他公营出租住宅对于这个特殊有分类，有各式各样的，比如说青年住宅、老人住宅，还有大大很多这一类的。但是因为中央哦，我们提供他2处的纯粹的，我们叫公营出租住宅。是。那里面他答应我们有公文来往，这10%。这个我们叫做社会跟经济弱势，这个是他一定要遵守，所以他也不能够用各种的理由去排斥嘛，对不对？所以我们麻烦就是说，即使他今天做这样的回应，那我们请求这个内政部呢，是不是仍然要求就是说严厉的执行，他仍然不能够排除，而且他刚刚所列的这些理由里面仍然把这些所谓的灾民跟艾滋病的传染者啊，艾滋病的感染者仍然把它排除掉。所以呢，事实上你会看到，灾民跟艾滋病就在十二类里面，没有错。所以他仍然进行把它排除掉。因为我们跟他是用有正式的公文，因为那个2块土地，这个万华跟这个松山这2块土地是我们拨给他的。OK， 所以我们他要遵守这个。好，我们希望你们能够严厉执行哈。好，谢谢。那我们是不是也能够请我们的警政署长好吗？请王署长。有人好。是王署长哈。我们的这个2公约，刚就是签署几年了嘛哈，2009年，那最近也找了10个国家的这些的专家到台湾来，那也对我们的国家人权报告做过审核，那对我们的集优法的这一块呢也很关心，那我不晓得说你们对这一块，你们对因应2公约有什么样作为吗？有，我们在前年，就是2010年11月22号，我们就有发一个函给各县市政府警察局，就是说要求在办理集会游行案件的话，要依这个《公正公约》第21条结释的精神。好，所以你们已经有就是有要求在11月22号有这样的一个公文下去。100年，对。OK，
好，那我们来看看，就是在这个这一次呢，乐生青年他们到这个行政院长的官邸去那里呢，就是要求去静坐抗议，那要求呢停止新庄机场的工程跟迁移的这个诉求。那我们警政署这边怎么做？台北市的警察局怎么做？您知道吗？我事后知道。事后知道，对不对？那你觉得这整个过程合法吗？第一个，他把这个学生，把这个郭姓的学生，把他送依照什么？依照社会秩序维护法，把他送到检察署去，是不是这样？我根据台北市当天中午前，他有一个传真一个资料给我，是局长传真一个资料给我，他是说他们在处理的过程里面，他告一段落的时候，他们有跟地检署的检察官有联系。你觉得这个第一个就是社会秩序维护法的主管机关是谁？是地方法院的检察官吗？不是。不是，那为什么送到地方法院检察官去？不是，他们是跟检察官联系，因为我们集会游行案件有时候办理的过程中，防治的过程中，防处过程中，经常都会跟检察官联系。好，你们依照这个他给我们的参考意见，这中正第二分局他自己的新闻稿，好，他是把这些的学把这个郭姓的学生呢，把他送到这个这个台北侦查，依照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的第64条，妨害这个妨害安宁秩序罪，移送台北地方法院检察署侦办，这个程序对不对啊？程序对不对？依照社会秩序维护法，把连人把他送到地方法院检察署侦办，对不对？涉事法本来涉事法应该是由我们送简易法庭裁处，是应该送简易法庭，是由法官来裁处，怎么会送到地方法院检察署检察官那里去呢？是，那明显是怎么样？要么你们的这个警察根本没有受过训练，要么怎么样？警察故意借由这个非法的程序，把这个人送到地方法院检察署检察官那边去，然后用这样的方式去吓他，然后就把人带走了，是不是用这种非法的手段去达到他要把这个人驱离的目的？不是，您刚讲那个新闻稿，很抱歉，因为我确实没看到。好，你没看到，你回去仔细看。所以我会。这是他们所发出来的。所以呢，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他不是这样做，那他发这样新闻稿是什么意思？那如果他这样做，他们应该警察应该有受过这些的训练，社会秩序维护法像是警察一个经常使用的手段，所以他绝对知道说他应该是要把用函送把他送到这个地方法院的这个检疫庭去，结果他今天是把连人把他送到检察署的，让检察官去侦办，这整个程序都是错的。所以在这里到底是怎么回事？您是不是可以去把他调查清楚？因为这显然就是违反我们的集邮法，何况我们的集邮法已经违反我们的两公约，那我们的两公约已经是国内法，那依照我们的国内法，它本身已经是发生效力的法律。对，但如果是依集邮法是可以送地检署。但是依设置法当然是送检疫法庭，所以你会看到我们执法单位，对不对？你们警察机关是执法单位吧？执法单位连他依照什么法都搞不清楚，他依照什么样的程序也搞不清楚，那所谓的正当法律程序怎么样去保障在民主国家正当法律程序，这是要100%绝对遵守的东西。我回去以后马上了解一下。那另外呢，就是，好，我们是请署长回座哈，是不是我们可以请问一下这个我们的移民署哈，署长。哎，移民署谢署长。各位好。哎，是谢署长好哈。您知道这个在2月6号，今年2月6号一个大法官会议解释，你知道吗？收容的部分吗？对，708号解释。是知道。知道吗？对不对？所以它里面呢特别提到说，对外国人的收容期限违宪的这个部分，我不晓得说你们是不是会处理，因为在上一个会期的时候，本席有提了这个移民法的修正案，那时候呢有附带决议说，内政部要召集相关单位，包括司法院还有法务部，要研商在2013年7月前将具体结论送内政部去参。那我不晓得说我们现在做到什么样的程度。我们大概看到那个视线文应该在48小时内就开了第一次会议，是那后来还有再开会。
所以我们都有在详细的去把整个配套的做好，因为我们也要考虑到可能会不会动摇到太多的司法，所以你们是不是能够尽快把这个的修正草案是不是能够尽快的送到好这个本会来。那另外呢也要请这个我们的部长刚刚也听到了，就是我们的两公约，两公约里面也特别提到人权教育的训练，尤其对这些执法人员，包括我们的移民署的这些的人员，还有警察单位的人员、警政的人员等等，这些他们都是在执行通常会侵害人权的这样的一个事件的这些的执法者，所以对于他们必须要加强人权的教育训练，而且不是只有那个两个小时而已，他们必须要给他们一些特殊的这种训练。那是不是可以请部长还有我们署长？我们在我们的在职训练里面把它加进去。OK， 一定要实质的训练内容，我再来跟委员请教。好，这麻烦，谢谢。好，谢谢。